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文艺社新成员张浩和体育社的新成员 Ricky 沈全瑞。亲一下队友，滚！不带抢的啦，请准备，三、二、一。先往前跑，来准备，请看颜色。哦，马飞这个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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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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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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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体育生嘛，深藏不露啊！太强了，太快了，我都没有看清楚那是什么颜色。啊！第一局，体育社 Ricky 胜出，加油！来，接下来我们进行第二轮，稍后我们直接为大家亮旗子颜色，你们直接去抢帽子了。啊！就直接抢的那个，抢完再跑回来。你把我最擅长的前半段给整没了，阻碍别人抢帽子，滚！捣乱，阻碍别人下阴招的，你就不能抱着他们俩，听明白了？准备，请亮旗，亮旗，亮黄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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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黄的。
俩在这儿两拦着，不行，在这儿拦着，不行，不行。哎，真的，真的。哪年的张浩？我零零。他跟你同岁。对啊，张浩跟我同岁，张浩比我小一个月。对。先来，你先来。行。你去吧，浩，体验一下。到台子后面啊，志远，你从后面。他们为什么在后面啊？不应该在前面吗？他们要从门里出来。直接这么走上去不行吗？也可以。要有点仪式感。哎妈呀！这玩意儿还是有点吓人，说实话。浩浩浩，你先蹦一下试一下。我先蹦一下。你感受一下。你直接这样跳下来，来，我们三二一起跳。三二一。三二一。弟弟还是年轻了呀，被张真源叔叔骗了。开始。闻，快快快说呀！治河，啥？治河，道童，请出题。你说啊，味儿，味儿，长沙，长沙臭豆腐，臭豆腐。治河是啥呀？文治河啊，文治河，妈呀，你们都要被捡到 Z 世界去了。好了，来，哎呀，下一题，鞋，周深，周深，个儿，你都带儿化音，你这都俩字儿，变长。增高垫，增高垫。前面三个字我都猜出来是什么了。我不是根据身高想出来的，真的。你最好不是根据。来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吃。皮冻。啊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皮冻。皮冻就往猪那儿引呢。狠。鸡腿、鸡爪、猪腿、猪脚。猪腿啊，猪脚，猪蹄，猪蹄。张浩，你对腿部很了解。腿部是他的统治区。啊啊，这又是他的统治区。又是你的统治区。腿，腿，好。黑宝，黑宝，丝袜，丝袜。绝了！猪蹄，丝袜。不是，他这能老沙都这样了，已经。黑宝，丝袜。这个都已经，这是你比划我来猜了，已经。哎，你们应该没看到吧？啊？你们应该没看到吧？没看到。天哪！你们应该没看到吧？天哪，姚PD！天哪！别
没有看到姚 PD， 怎么会看到呢？我们应该是没有听到吧？来来来来，下一个下一个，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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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再来一个再来一个，这个很难。马。他们还在动，快一点，他们要下去了。戒子，啥？戒子是什么？东北话。戒。不行了，没了。啊！快点，空。纸尿布，他摸了。纸尿布，接近了。马桶，瓦，老杨，怎么啊？开裆裤啊！开裆裤，我也没瓦，我咋知道有这玩意儿啊？文社第二次挑战，请出题。哦，那个。滋，啊，滋，东北，烤串，串，烧烤。我想说淄博，淄博啊。下一个，快。这个难耶。水，杭州，西湖，哦，菜，醋鱼。厉害，大哥，你放心吧，交给我。下一个，哎呀，鸡脚辣，酸辣鸡爪，快了，酸辣鸡爪。酸辣鸡爪，不，芥末鸡爪，五谷凤爪，别的做法，虎皮尖椒，哎呀，多说几个，芥末鸭掌，酸辣鸡爪，酸辣凤爪，芥末鸭掌，五谷凤爪，很有名的，五谷凤爪，差不多，酸辣凤爪，不是还有什么味儿？辣酸，泡椒凤爪，对，泡椒凤爪，停，这里20个字有了吧？我已经躺不下了，没有地方了，还能答三题。下一个，看。干什么？是我。困。睡觉。牛。出声。那个啥。出声。打呼噜。打呼噜指我干什么？我不就在车里。来，继续啊！动作不行啊！尝尝！我的态度太多了，演员、歌手、综艺咖，三个字，范丞丞三个字。真讨厌！真讨厌！这你们都不知道啊！小孩子！快点！抢镜！抢镜！演沈眼包！演沈眼包！哇！可以！为什么要十指相扣呢？准备吧，弟弟。来，最后一个了。硬。嘴里。坚果。嘴里。苹果。嘴里。苹果。滚！来，我跟他说，杨波。去。谁先进攻？你就跟他竞争。气死他！快！说什么？我吃石头。
啊，石头剪刀布。一把输了。输了啊！我太诚实。白队进攻，黑队防守。思辰哥，思辰哥。思辰哥，思辰哥。司礼辰，司礼辰。你们俩司礼辰，就思辰哥。快点，张浩。斯坦，斯坦。别推我们孩儿。推人，红牌。进去。红牌。进去。进去。啊，好无力啊，怎么办？你过来。走。你们怎么一点进攻的感觉都没有？攻守转换。跑啊！快跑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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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！四。张浩 out。你好惨。当你防守的时候，你是个防守；当你进攻的时候，你还是像防守的。我先进去，然后挡一个，然后他再挡一个，然后别人发现了之后，就还有一个板子不会知道我。外面的桌子帮我挡一下，要把这个门完全看不到。想强化他们，都能看见，但是无法突破。那我用假声，我用假声说，听不见。那我用，我用。还有谁？一个都不能走。一个都不能走。一个都不能走。好，白兄一趟，下一个地方。这都是找过的吧？有人在这个里面，白鹿都行。我没想到你跑掉了，吓我一跳。白鹿骑摩托车走的，太厉害了！我本来想最后一分钟是去浪一下的。我天哪，你们太厉害，你们都没被找到是吧？都没被找到，找到我们一个公司里面走的那个人。他们太随意了。请出颜色。前辈，我从小听你的歌长大的。加油加油！喂，天哪！对，走上面，走上面，走上面，从上面穿过去。哇，你这么快啊！你以前学滑冰的吗？白鹿，你这样没用。怎么会没用呢？去帮那边，帮那边。你跑吧，时间要到了，哥。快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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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跑！是他们了，是他们了，是他们了。哦，这有。加油 Ricky！ 加油！加油！哎呀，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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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没事没事。